妈妈，忙出门有误，闻明常问成。是啊，请杨仙姑娘再与我们谈这一瞧，再来瞧，再来瞧，才这一瞧，也不灵。好，也不亮。好。
你
老母不但断掉财路，还责备我不思进取，误了姑娘，叫我同生为家。好，那我就去准备准备，大典接着为长追。回来，谁说我要为家？哎，老爷的话不可不听啊！功名为求，信仰为财，现在还不是为家的时候。公子，你家事老爷正再三叮嘱，在外不可拖连居身，荒废学业。半年来收得万两银子都快用完了，老爷如果知道真情，还不把我放肆！公子烟花几元不是举例之题，我还是回家去吧。哎，你懂得什么？我承认我对雅兴是我平生之幸，你只有完了。哎，你叫我继续前来嘛？公子，还不快去！你。拒绝了多少王生公子豪门贵客，今天你一定要去？不，陈公子才华出众，人品高雅，我与他真情相随，志趣相投。再说半年来，他花在这王村里的银子，少少也有万两。妈妈，做人要讲良心。不能这样，负情啊！良心，光我们这样的，还讲什么良心，什么情义？没有银子，你要的就是银子。你放心，等陈公子来了，一定会有银子接你的。哎呀，雅兴这丫头这种你的心了。沈公子已不必从前了。事情他连吃饭的银子都没有，还会来王村来？那，哎呀，雅兴，哎呀，妈妈，
沈公子，妈妈，银子哪来啦？妈妈，今日来得匆忙，微臣带着银子，我明日不要讲笑话嘞，郑公子。听来信讲，你带来的1万两银子已经用完了，哪会有什么银子啊？妈妈，今天我把这些帖子寄了，亚西就要当班上香草接客去了。妈妈，亚西他不能去呀，为啥不能去哈？他是我的。沈公子啊，你遇见亚西是你的，你没遇见，他就不是你的了。妈妈，亚西他是不会去的，你把帖子退回去吧。沈公子啊，我这王成了上下下里里外外，时时刻刻进进出出，哪一次不要花钱呐？这哪有银子进账？你叫我们怎么过日子啊？这钱嘛，哪来？哪来呀？哎呀，妈妈，这件纸雕就价值千金，你先拿去典当了吧。除了这件纸雕具，这件的又只有那匹五花马了。妈妈，那位公子对亚西一片心意，今天我就不叫他出门陪客去了啊！多谢妈妈，亚西，公子，姐姐是为什么？亚西他病了，姐姐是感到身体不适，心气不顺。快去请郎中先生。哎呀，张公子啊，心气不顺，只要喝了麻胀汤，暖暖就好了啊。麻胀汤，我的五花马算着要走，把他杀了。公子，五花马身价高，是你的手机不能食养。哎，只要能治得亚西之病，一匹五花马又算得了什么？妈妈，拉出去，杀了。好，我马上派人去杀。妈妈，姐姐，亚西，小妞，你快叫妈妈不要杀马，把这些银子给她。哎，亚西，陈郎，你为什么要杀五花马？哎妈，你身上的纸雕具呢？叫妈妈跌了。陈郎，亚西，亚西，我这都是为了你呀，陈郎，亚西。因为我不信纸雕具，你为我会好，怎把你
清冷女子结为夫妻，雅欣，我定要娶你为妻。来信，来信，来信，你名字接到没有？哎，你接到没有？哎呀，那你还不快想想办法，发什么呆呀？接不到名字，妈妈又要催他。怎么办？公子，回家去吧。不，我已无了靠近，事情又是两手空空，老夫一定不会原谅我的。看来你逃得过你，才回家劝说老夫。迎娶雅欣，你要去烟花女子，公子，他们爱的都是钱啊！不，雅欣不是这种人。你呀，你靠近不了，反了名字还了，四条去点了，五花马杀了，他妈妈。我是催的名字，哪有什么情义？公
去想办法。公子，人家都是历史，一个老荡子，被誉为季节一女，谁帮我来了？不能卖你，我不能卖你呀！我是你的神，把我卖了，我不就遇见了吗？你从小来到我家，与我情同手足，我怎能忍心将你？不，我不卖。来信已将自己卖掉，请公子随下来信的来生你自保。来信，你把自己卖了。来信。这都不是军略之地，来信要你带上这些银子，官夸为家，再回到家里向老爷赔罪认错，来年上京赴考，将功补过。这银子我不能要，我不要。公子，来信带笔。来信，来信，上表可监督画完了，就一脚把他滚出门去嘛。哎，亚谢对他精神一动，你看他钱都用完了，反要他知道王成楼中养他，真的做起不起来的呀。哦，你不知道，他父亲原是太守，我是屡遇屡不得，管与管不成。佳怡呀，你是我们姐妹中的女子个，你倒就他的旨意。这件事嘛，是难也难。佳怡，这不难，倒也不难。你快说。好，你就快我的。
真的要特见。要是我不答应你，那我就将他抛上宝。娘娘些，你是神仙良苦。娘娘些，娘些。我们老爷仅仅所责，老夫人被动前来，不想得病身亡。你到灵前哭灵唱曲，唱得好，老爷余伤。是。不知是什么老爷夫人。许是夫人，况且许是夫人之灵位，长久太岁，怎敢拘礼？母亲。
就是
为父敬你的1万两银子到哪里去了？弟弟，快讲，快讲！
我在失去母亲的面上，让儿也明白。留着你的性命做什么？让儿出去虚伪压线，侍奉爹爹，终老千年。呸！你死也忘不了那个妓女欺死母爷。我们兄弟两个人就去当个联想，这个热闹好不好？哎，好，快走！哎，对，哎，这个头皮小伙，哎呦，怎么了？哎呦，哪里来的一条腊米狗？腊米狗，哎呦，等一下，哎呦，哎，阿哥，不是腊米狗，好像是个人哎。啊？喂，喂。阿哥，好像是个死人哎！你让我来看一看。喂，喂，啊，好像是过了小周兄弟嘛。小周兄弟啊！哎呀，看他满脸是血，浑身是伤，哎呦，可能要是被人打死的啦。真是可怜啊！你看棺材也没有，要是被牙狗吐去吃掉，真是死了还要受罪。哎，阿哥啊，我们做好事，把他掩埋了吧？哎，好，我们一起动手。来，我来啊！阿弟呀，
过是你我做来的啊！侬不要慌，不要慌，让我来考考你去。哦。哎，好像还有一口气，跟哪个弄呢？阿弟呀，送不送到西天，巨人就在眼前，我们把他带回去，说不定还有巨人。对，上天到巨人一命，身遭7级围堵。哎呀，瓜哥，要是巨活了，那个样意呀？哎呀，巨人都长嘴巴，俺吃啥，伊吃啥，掏得多嘛吃得多，掏得少嘛大家我逃避。哎呀，小郑兄弟呀，要是巨多我们是侬个运气，要是巨富我，俺兄弟2个人也进了义气了啊！来，我把头弄在家，好，来，快。
水片走了之后，陈公子来了京都，成了花子孤郎。正好被上京州本的掌柜太守陈老爷碰见，一怒之下就将亲生儿子我打死，好死荒郊兄弟，不要碰难为情，快点来啊！别碰难为情。哎呀，小陈兄弟啊，哎，快把竹棍敲起来！哎，不敲要我倒闭干！哎，来，快点来！刚才叫你姑爹啊，再来一遍！来，开了！妹妹叫来，不要急啊，妹妹叫，好好叫，敲。
娘子，
小生意长相不对，这书啊，我已经是托清了。陈老，此古道前人隐门招生，读书之人不可私门。陈老，你要用功啊！好，我同。自在船上哟，是子是父多少昼夜。哦，二更天了，娘子要什么也好材了。哎，娘子，陈老，你振作精神，再去读一回吧。哎，娘子，陈老，你可知读书要有三道？读书之人岂能不知？哪三道呢？言道、口道，哎，心道。那你的眼睛看到哪里去了？娘子，非是我啊不肯用功读书，这都怪你那一双水灵灵的巧眼哟。那么一飘，就把我世俗无情的事全都飘到九霄云外去了。哦，是我让你分心了。哎，是啊。哎呀，那我还是先回房去吧。不，陈老，哎呀，陈老，陈老，你有娘子陪着，我才会发奋用功呢。陈老，那你就用功读书。好好好，我读嘛。子曰：“幼儿是学子，不亦乐乎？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”哎，娘子，娘子。陈老，哎呀，陈老，陈老，娘子，我才知了啊！陈老，你怎么不用功读书啊？哎，娘子，不要生气，我正在构思一篇好文章呢。你在做文章？我正在构思一篇从古到今、轻松理解、闻所未闻的好文章。哦，娘子，我念给你听，好不好？好，快念给我听听。念。望春花枝灿烂兮，叶子脱须，却将子夜里兮，有雨却能眉目盼兮，马蹄双垂影子，秋波荡兮，花羞燕落雨成。须知
长枪，相顾失色，其实为我挽手情深。梦寐女子情来，是功名是粪土，得佳人之顾盼。情深深之欢心，图什么世俗无尽？要什么金榜题名？内谋派系，无缘受益。
不就想就是改不脱。哎，阿哥啊，现在我们有银子了，你再想做点啥事情啊？哎呀，开饭米店，好让这边穷朋友吃上几顿白米饭。哎，阿弟，你呢？我啊，我要开个酒店，要让这帮穷兄弟痛痛快快的吃上几趟饭。小郑兄弟中了状元，听说礼部天官要把女儿许给他，他都不得应哦。可是小郑兄弟讲义气，要娶王村里的李亚仙为妻。哎，怎么说嘞？这野花女子，哎呀，要做上人啦！哎，到时我们到状元府啊，吃喜酒去。哎呀，这怕吃不成了。咦，为什么？哎，你想想看。小郑兄弟是天子门生，这李亚仙她是个烟花女子，要是被礼部天官到皇帝面前告她一场，说不定啊，我要把小郑兄弟杀死为名呢。哎，怎么说嘞？这状元官还是好当哦。所以说，副官也生情嘛。这次春花灿烂之时，新闻公子传宫则归，金榜题名。公子不为亚仙之所望，怎不令人喜来自愉？亚仙，
一个为人轻轻的亲了女子，没有无人之地，没有颠覆城市，门庭啊！孟公子不计前责，同进院门，也心明观公子之深情，可是为了公子前程，也心不能不争。公子落魄之时，也心洒可动手；公子富贵之时，也心难忘空城。陈昂力气莫奈，也心发自人怀反复，心无万分，自所贫贱。泰山压顶，铜钉石头，扪心之门。爱我所为之人，我虽之欲不能爱我所为之人，何其之色！为防别生不测，只能依稀着急。王公子领其身，你既老马也压根也这里被远走。不，亚兄，你为什么要离开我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
看见一位瞎眼的女子，可人看见我娘子雅兴，雅兴，雅兴。情意重，他是我救苦救难的大恩人，恩难报，情更深。愿我来生心上人，人生难得一知己，功名富贵何愁恨？马路上呀些不见人，来啥相思听，何知你知音呀下我怎能杀气千难万险不变心，哪怕四道崎岖路坎坷，我上天设地也要将你寻，一生人不见，心里寻到这西城，一哟人不见，心里悠悠而独明，一面寻人不见，我就听得黑就天涯，从今到家，从去到东，从东明到春。
雅兴，雅兴。